健康科普，来看看百科名医吧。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人们的血压、血脂水平也在升高。生活水平升高会让你更舒心、更自在，而血压、血脂的升高会降低你的生活水平。血脂高的危害也和血脂高的类型有关系。在临床上常见的血脂升高，包括胆固醇水平的增高和甘油三酯水平的增高。一、造成冠心病和心肌梗死。胆固醇水平的增高主要会造成血管的动脉粥样硬化，冠状动脉发生粥样硬化，就会得冠心病、心肌梗死。脑血管发生动脉硬化就会发生卒中，所以胆固醇增高是导致心脑血管疾病的一个最重要的危险因素。二、造成急性心肌梗死。脑卒中在血脂的成分当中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成分，就是甘油三酯。甘油三酯增高更多的是跟代谢有关系，常见于糖尿病病人、脂肪肝病人等。在临床当中危害最大的血脂增高应该是胆固醇水平的增高，它包括总胆固醇水平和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水平。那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是一个相反的作用，它的水平应该是越高越好。在一定的范围之内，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水平增加以后会沉积到受损的血管内皮下面，也就是说它会沉积到血管壁里面。沉积到血管壁里面以后会形成动脉粥样硬化斑块，斑块堵塞血管严重会造成缺血，一旦这个斑块发生破裂以后就会造成血栓的形成，在临床中就会发生急性心肌梗死或者是急性脑卒中的情况。所以血脂增高对于血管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危险因素，应该注重血脂增高的预防。三、如何降低血脂？甘油三酯高的人主要是喝酒导致的，所以限酒是非常重要的。再一个就是限制整个饮食的摄入量，也就是说我们平常说的吃饭要吃七八分饱，同时也要增加运动来增加消耗。在吃的食物当中要特别注意少吃动物的内脏、油炸的食品，应该多吃新鲜的蔬菜、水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